想把牛肉做到极致，厨师本身必须有气势，杨师傅就是如此。邮寄牛肉的涅槃从这一棍开始。离别是为了更好的相遇，破碎是为了更好的重组。拌入鱼露、蒜酥、冰渣，掌心揉搓，让肉泥在冷热之间博弈，是 Q 弹的秘密。虎口挤出圆，汤匙刮入玉，丸至整体到浮油，是从血肉到新整的跃迁。钢刀切碎3万指心料，留赤红肌理如晚霞切片，最后将吊龙抓粉融合。9秒是吊龙的完美时间刻线，牛碗粒的量子纠缠，面条间的银河云天。翻云覆雨之后是崭新的流进宇宙。这是江月锦为你升起的一整片潮汕夜海。